来到老师大声公，我是乃迪。今天我们来到了中台湾，而且我们在一个非常有氛围，因为我们今天来到的就是一个家具的制作，从工厂一直到品牌一条龙的一个伸手木工。那我们访问到1代跟2代，同时一次收录。那我们很欢迎，我们先来1代的赖董。赖董，您先介绍一下自己吧。谢谢李小姐啊，这么郑重的介绍我们这个小品牌啊，非常职人的品牌。对。那赖董，听说您从毕业之后就一直是在做有相关的这个从工厂的部分，一直到延伸到现在有了自己的品牌这样。那你前后大概做了多久的时间？我算一算，因为前阵子刚过了40周年的一个同学会啊，所以我们毕业至少40年，然后加上前面我们学了3年，我们那个算3专嘛，所以是跟家具有关，做了43年。哇！那我记得刚开始我们的第1堂课，是一个师大的一个老教授。他过来，因为我们大家都做好，大家都很心情到底是要讲什么？忐忑。他就很轻松说，那某某同学，你昨天睡哪里呀？睡我们那个宿舍睡在床上啊。你现在从什么交通工具来的啊？我们是坐公车，公车上也有椅子。然后说，那你们现在坐在哪里呀？我坐在学校的课桌椅，也是桌跟椅。那你们那个桌椅是属于什么家具？他说，那很恭喜你们现在从做的，你们进入的行业是从生到走的时候都用得到的。挺实在的。不会没有工作做了。我想说，绝对有需求。没想到哇，那练这一行对哦，至少有工作，因为那时候大家家庭不是都是很富裕嘛，那时候台湾经济起飞的时候，都是要找个工作做那想到至少可以有工作，然后一晃眼就过了40几年。真的回首觉得一晃眼，但当下我们等一下都可以跟您分享整个创业，包括之前的工作的历程，其实也象征着我们台湾的这个经济，还有整个这个产业的起起伏伏。但我们不能把小美女搁在旁边太久，然后先介绍一下在身边您的算是千金，您的千金印你好。那跟我们听众朋友先大概了解一下，让大家了解一下您现在跟爸爸合作，还是您现在在这个品牌在做的什么事情？我就是我是2018年加入伸手木工这个品牌，因为我出国，我之前有在英国念硕士，那我出国前，我爸就跟我说，他想要成立一个品牌，那我们那时候还在餐桌上讨论说，我们这个品牌要叫什么名字，然后他就很喜欢在吃饭的时候讲工作的事。很讨厌还是？而且他很喜欢在那个餐巾纸，就是外面吃饭我们都有纸在那个桌上，他在上面画满家具，然后写很多，就是那时候我记得他就在餐巾纸上写生木手工、伸手木工，然后木什么什么，然后就写超多，然后叫我选一个。对，然后所以那时候也已经参与了对品牌的取名，所以我们就是伸手木工，其实就是在餐桌上生出来的一个名字，然后生出来之后我就走，我就去英国了。对，然后他就是自己就是完全没有，就是他那时候就是店开着，可是他没有请固定的轮班的门市人员，节省开销。然后他就是把东西放在里面，但是没有开店，然后有人要来看，他才从工厂开车去店打开。现在很流行。然后还老板自己介绍、自己服务、自己签单，然后就这样子开始。对，然后就撑了大概2年多，然后我们再回来这样子。回来一起接手了。对，这么快。所以这个名字其实是爸爸自己想出来的。应该就我们讨论的。对。因为感觉很时尚，
就会觉得说好像是你从外来英国带回来的 idea。其实创业20年前，没有讲过这一段。这样最好，你最喜欢听没有讲过。就是20年前，我们的工厂，因为我带的工厂刚好就是大家遣散，因为产业外移嘛，那个订单归零，本来有200多个人的厂订单归零，没有订单就所以大家薪水就遣散会，然后你遣散会的时候，有一些员工说，问我说你带经理，你有没有做经理？你要不要做，我就跟着你。那我就有一个底然后还有一个客户他说，你要做，我在找订单，他有客户了，所以说我就叫，那我就要取个名字，那我就为了生活真的说那时候为了大家为了生活，所以我们那个工厂名字叫生活公益，就是说以过生活，但是是做公益的产品。你那时候就叫生活公益。对，然后过了10年，到了才创了一个伸手木工。对。那伸手木工的由来可能很少人知道，其实是在应该是2012年，他还在学校读书的时候，台大的艺廊那个艺文中心有没有一个艺文中心办了一个怀德居的一个森林手心，叫做森林手心的展览。森林手心，我感觉印象比你还深刻。我知道那个展览。森林手心它是结合一个台大实验林的合作，他们做一些家具，但是结合我们老师他是有点接近丹麦，介绍丹麦的工法，就做他们喜欢有点美学的东西的家具，然后他们的氛围就是营造出来，就是让大家永续使用美感那些，然后讲这个还不错那我们那时候做代工，在想都是做别人要，就人家说什么样，就他也没有意见，没有我自己，也只有稍微的想法了，没有我自己的想法，因为我想以前我们读设计的，还没有发挥的余地。对。那我们现在有师傅有工厂我们为什么自己不做？终于有机会。后来就是开始筹划，然后在餐巾纸上讨论出来的，叫伸手木工。然后它的英文名叫 Molly，Molly 就是日文的生的意思。然后多种了2棵树，就是 idea 跟爱，这是他想出来。对。哇，那个时候我是想 Molly， 他是想爱。对，那时候就是一个结合，你们已经在很早就成为很完美的 partner 了，连名字里面都有你们2个的想法。然后一说现在又做了10年。就这样转眼就10年了。其实你也应该算是从10年的一开始，因为这个名字也是你起的，这10年这样子走过。对。OK， 太棒了。然后 Morning Gallery 是去年开的店，那时候他英国回来嘛，他们说英国有很多小的艺廊，那刚好有一次我们要找租的地方，我们就绕过去这边，刚好一个毛坯路，可以发挥，就赶快下定。还有他本来也不想租。我想说，那这样子如果自己盖的话，他的租金可以降1半。对，他听到租金可以降1半，就马上租。对，反正是其他的都是你们在。后来算一算也差不多。你们下重本去装潢它。他要的材料像那个泥土墙，都是很贵的材料。对，人家看起来越容易的，其实它的难度跟价位都不便宜。对，这我曾经听过那个就是建筑的朋友在讲。然后清水模，对。我想说那只是水泥画过来，然后想那一定很便宜，然后慢慢算做起来，没有想象。没有，因为以前我们在就是民生东路上面有一个，我忘记那个是它整栋外观都是清水模。然后我们就想说，就在我们办公室的斜对面，我想说，哇，这个不是很简单？我说，不是哦，你要清水模要做得好，其实才是最难，而且它一点也不便宜，所以有概念，对，所以因为那个印的那个品味的关系，所以造就我们这个，我们觉得很享受，很漂亮。
受到英国一些文化的熏陶。那我要补充，就是那时候会想要做这一个Murray Gallery， 是因为我一直就是记得我那时候在英国住的那个地方，它有一个很小的博物馆叫 Museum of Home。对，然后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它是一个家的博物馆。然后我走进去的时候，它里面就展示英国可能从17世纪，然后到现代，所有家里面会有的东西。这是家居品，不是说很对，不是艺术的东西，是你会看到，比如说水壶，或者是不同的可能收音机，然后你就可以看到就是这些东西，还有家具在这个家里头的变化，然后随着时间啊，还有人们的需求，然后有不同的可能，那我就觉得很有趣，就是我第一次去思考，就是家里的这些东西跟着我们，其实都是有它的故事跟生命。然后刚好我们家就是在做家具，真的耶！而且就是默默它就在那个地方，可是它其实是伴随我们很长时间的。这是一个很深的感触，而且又结合到爸爸的产业这样，然后你自己从小到大。我和他妈妈应该本来想说啊，他是国外去，他念的是什么未来物质，比较先进的一个科目，台湾几乎没有这种产业。我的未来物质，那听起来他来自未来，那我们想说，他应该去外面做了。我们这边也没有什么未来系的，那时候想比较传统的工艺。所以他在台北，在国小教了1年，教了1年的老师，教美术嘛，就是一个特殊的自由班，然后他是需要就是自己去开发他们要的课程，然后是可以艺术、科学、语文，然后就是随便你发挥。没有课本的教室这样子，他教的太火了。后来他教了之后，我发现他们老师都教不下去，设计出来课程就太未来了。因为我本来就是很喜欢教育这件，因为我觉得教育很重要。对。然后教他音乐说怎么跑，叫每个都跑到外面去啊。外面就是教室啊。然后他做实验真的是买一大堆东西，自掏腰包，做什么磁铁啊什么。反正就是喜欢带人，就是小朋友去挖掘，就是新的可能的思考的方式。对。但我后来就离开，就是这个体系，也是觉得说它比较局限，因为终究小朋友还是会为了考试，然后为了升学，然后这些可能就是不会是放在心里的东西。所以你就把你这样的想法带回来到爸爸的这个。对，因为我觉得以就是自己私人企业去做的这个品牌，它可以发展的空间比较大，对，比较能够达成你想要的那个感觉。对，然后接触到的人也比较广，就不一定是小孩，因为其实小孩受爸妈的影响也很多。那为什么我们就不喜欢从爸妈开始？就是我觉得有很多面向会很希望从这个空间去传递给我们的消费者，这样。可能又再从另外一个方向再导回去，然后再去间接影响到小孩，也是一种放松家的感觉。对，因为我也大概看了一下，就是不论是你们的官网也改版了，然后现在有粉专，然后也有 IG， 那其实形象都是很一致，然后也有一些甚至是一些活动啊，这样还有去比如说开箱人家的家里啊，还有说人家家里是由你们设计啊，我觉得有研究，他做很多功课。我觉得这真的就是来自未来，对爸爸而言应该是来自未来的人来跟你一起去创造这个新的火花出来。这可能就是比较符合你可以去发挥的地方了，对不对？对，他来了，我就发现我不用摆地摊。他之前都会去参加那个市集，然后就去卖杯垫。可是台中很多对，一开始你知道有一家小花牛市集吗？那我们早期我们去参加，我们卖的最好。对呀，大家搞不好是慕你的名，然后说你今天要买，它有特别，下一次一传十，十传百，台中很容易这样，就是看好这一堆。因为最主要我准备小孩子玩的积木一样，他也很喜欢跟小孩子互动。OK， 所以一大堆人就跑来。就说啦，慕名而来这样子。对啊，
所以你现在已经慢慢的从可以市级阶段，然后但你应该也会怀念你的市级阶段，然后现在走入到了现在没有人要找现在到了比较是虚拟方面的一些网络上的行销，还有就是你们自己官网上面的一个有点像是客制嘛，因为我看你们有时候也可以自己填说你希望什么样的家具。我们还蛮高度客制化的。对啊，对啊，对啊。因为其实，以前我有一个概念是家多大，你的床的这些比例都要一样，不然有时候会变成有一点像是大巨人进来一个小空间，或者是相反的状况。但这样子的话，在台湾那个时候，其实比较不流行。就我刚也是念书回来的时候，所以后来我的家具得要去客制，因为我们的房子大小。对，那我觉得现在应该是已经成为一个很容易可以达成的事情。然后你们又可以自己就有工厂，就可以立刻帮他生产。对，因为我在网络热搜，你们都是爆红，谢谢。就是你们现在已经是在网络上成为了爆红家具，然后我想说哇，好棒！我可以一天都有沉浸跟这些家具在一起的。那像说我们刚刚有大概讲了一下，爸爸还没有讲他很热血的那一段，就是他在60、70年代的时候，那个时候改变的那个方面，你刚刚有小提了一下，就是员工跟着你一起出来创业。对。那如果我们延续一下这部分，那个时候，你是有以哪一个冲劲让你能够就是继续持续，然后还有碰到什么瓶颈吗？因为我就读的是那时候叫台北工专，工业设计家具组，就是完全是那时候分配我们有3个组，那我那一组是专门是研究开发设计家具的组，那现在可能没有这个可惜，那当初毕业之后也是怀抱一个我要是家具设计这样，后来毕业才知道。当时的产业都是外销，都是国外的，你国外就拿样品拿图来，你只要copy就好。代工吗？对，就是代工。加工代工。OEM。那我会把那个零件拆解，然后画图，然后做最好的流程去加工，然后降低它的成本。所以我们数量也是多的，是量产。对，都是好几万或者好几个位置。那我们家具设计也不是说没有用途。就是说，我们至少会画图嘛，然后会算成本、算材期成。后来投入这个产业之后，当时有几个大品牌，算是乡村家具，那个名称先不讲，现在其实不存在，因为后来他想要说做比较便宜的家具，然后他就移到大陆去，那我们跟归零，归零之后。大家遣散，然后想说，既然有些员工要跟我，那有个客户他订单要给我，然后就开始做代工的家具，做了将近10年。所以那个时候也还是延续做代工的家具这样子，还没有到自己去做很多的创作跟品牌的建立。可是要到尾声的时候，其实我已经发现台湾自己没有做。还不行，所以我公司还没结束前，其实我已经有在做批发工厂，但是因为后来老板不幸过世，让他接的人也没有这个理念，没办法，要遣散费，所以我知道，硬着头领，后来因为这个说起来也是上天安排，因为那时候有骑着脚踏车到处找工厂，后来有一天房东就打来，就是我们原来的工厂，说，他们不要租了，你要不要租？然后我赶快骑回去说他来要，他说，那个老板还很客气说，我看你还是先租1年好，他可能他都做不起来，对，就一做这样就做了10年。所以这里面真的是有不容易过关的地方，但是有一些隐藏版在帮助你的，像房东啊，像这些契机。真的太好了。所以就是在这样的状况，你就慢慢的走向于一个有自己设计，然后又到现在已经到下一个阶段，还有客制的这个。了解。那在这里面呢，当然我们讲说，有一些打拼的伙伴啊，
那我有看过一些访问，你有一些员工企业都还一直跟着你，然后他们都一直说，哦，我这个老板很好，老板真的对我很好。那个有一些老员工真的是我们因为有一些老员工是因为以前我在那时候叫风帮嘛，风帮家具，那是专做外销的。那以前有很多老员工，以前我在学校打工的时候，那个工厂的领班，他后来是我的员工。听说还配合厂商也变你的员工。还有一些对协力厂他收掉了之后，我请他来帮忙，都是老师傅级的。对啊，所以因为我们这一集是很想要探讨的是，就是 AI 没有办法取代的一个服务力。那其实对于我而言，除了服务顾客，就是产业别服务，还有你要怎么样好好的服务你的员工，因为老板有部分是要靠员工的。那你怎么样让他们这么称赞你，然后觉得说你之后毕竟那是我舍不得走的。其实我就是工厂的名称的由来嘛，就是生活，大家要可以好好生活。要能够生活得下去。至少说那些我们的所得大家分享这个理念呢，大家有福同享。对，那时候我们也是连老板都是一日行计，没有说坐办公室，大家都要很打拼。一日不做一日不食吗？